只是青台，但几乎从北到南都感受到了它的强大威力。在台北市呢，这一次虽然也没有列入警戒范围，不过同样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出现了7到8级的强阵风。尤其来看看在阳明山上，感受更是明显了。文化大学里面树被吹到东倒西歪，学生都在宿舍里避台风。附近的美食街也因为台风的关系，都关门不做生意了。而阳明山著名的景点竹子湖跟冷水坑，游客明显少了很多。山上店家说，这生意比平常掉了80%左右。可以看到，我们现在目前就是位在这个文化大学的后山这边，但是可以看到现场的风真的是非常的大，就连我的安全帽刚才就差点的被吹掉了。阳明山刮起8到9级阵风，文化大学后山一排竹子整个被吹到弯腰，快要连根拔起。尽管雨势不大，但狂风呼呼已经很吓人。风真的很大，站不稳了。会不会有点担心？就是以后上课有点蛮担心的啦，可是也没办法。堆起沙包，做好准备。文化大学附近的商圈因为台风来，店家拉下铁门，干脆不做生意。美食街冷冷清清。我们会提早去订好买一些食材，然后肚子饿的时候就煮来吃这样。混粮，对不对？对啊。白鹿台风袭台，虽然台北市没有列入警戒范围，但受到外围环流影响，阳明山风势大，著名景点像是竹子湖、定湖，游客明显少很多。刚才在那里吃土鸡，有一阵子雨，啵啵啵，很大声很强。现在还好，没什么雨，就赶快来观光海一大趟。我差大概6、7成有哦。对啊，整个那个客人就不敢上山，今天订桌的也都取消了。现在的游客量就差80以上都没有游客哦。今天风也稍微大一点。没顾客上门，山上店家生意大受影响。有民众在冷水坑泡脚，想等风雨不大的时候再开车下山。民众外出活动还是要注意自身安全。记者林晨、简黄伟才台北报道。